雷霆你真他喵无敌了！半场狂胜森林狼33分，西部决赛硬生生被你们当成虐菜局打，强如爱德华兹也被打没了心气，亚历山大更是直言，森林狼是自己整个季后赛面临最弱的对手，照雷霆这个状态继续打下去，今年总冠军还真就没有悬念了。今日联盟迎来一场焦点大战。森林狼客场挑战雷霆，赛前所有媒体都一致认为雷霆将以95%的概率淘汰森林狼。结果不出人们所料，雷霆只用了2节就彻底打花了比赛，半场65比32领先森林狼多达33分。此役今晚雷霆全队都拿出了收下比赛的决心，首节他们就在防守端表明了今晚的态度。单节防的森林狼全队20投3中，仅仅只拿到了9分，9分也创造了森林狼季后赛队史最低的单节得分。亚历山大半场14投8中，狂轰全场最高的20分5助攻。还是那句话，即使不需要哨子，亚历山大依旧是全联盟最恐怖的后卫。这持球单打能力真的是联盟独一档的存在，一手中距离跳投摧毁了森林狼的防线，并且在与爱德华兹的对位中，亚历山大也实现了全方位的碾压。霍姆格伦9投5中，砍下25分6篮板，杰伦威廉姆斯也有15分6篮板入账。可以说，今年的雷霆真的有点大魔王的存在了。除了掘金以外，全联盟所有球队都无法对他造成任何的威胁，即使是步行者或者尼克斯，谁碰这支雷霆，谁都将被打爆。